搞死了，妈的，应该怎么装贵？是吧？哎，那个你刚才说的什么？说的毛线嘛，这里对314不是这一盘是你经验好的啊？对呀，那就没有了。你实在不行的话，我把那里挑出来，一款要求重新验，到底是不是这三款装饰箱子来什么东西？你自己验的，我要搞的。